开妈店买鱼去。开妈店在哪里呢？开妈店位于基隆市孝义路及庆安宫附近。古早的开妈店在清朝就存在于基隆，由于海口的地缘关系，人群聚集，有了市集的形成。在基隆港未建造前，现今庆安宫的庙城是一片沙滩地，转角的孝义路刚好是石川河畔上方，河与陆地自然形成高低落差的坎，故称开妈店。现在是早上4点钟，我们要准备出发咯。开妈店的渔获非常丰富，远洋近海渔业的渔获种类应有尽有，加工熟鱼、鱼脯来自高雄科仔寮、淡水、枋寮、八斗子等地，当天现捞的新鲜或活的渔获来自北海岸及东北角的沿岸渔业。养殖渔获除来自台湾养殖渔业外，也有世界各地的渔获，如旧金山的黄金蟹、青浦的活龙虾等。各类的渔浆制品、海菜，甚至潮间带日渐稀有的生物也买得到哦。来到开妈店才发现买鱼真是一门学问，不同店家的鱼货种类不同，买卖的方式也不同。开妈店的鱼大部分是整篮整箱的卖，只有少部分是散卖哦，重量单位是台斤。买之前一定要听清楚、看清楚、想清楚，跳手在喊价时请勿任意点头举手，以免引起误会。拍卖流程是这样的，当渔货到达渔行，由渔行依照渔货的大小及鲜度装箱或装篮，排队依序拍卖，渔货称重，跳手喊价拍卖，最后成交。成交之后交由记账员记录重量及单价，并计算金额，买方取货并付款，收纳员收取现金并缴零。一转眼买卖已成交，跳手喊价，买方点头。小朋友你看到了吗？让我们再看一次吧。经过说明再看一次，是不是有恍然大悟的感觉呢？当大家还在梦乡的时候，开妈店正在发光发热。在这里看到了基隆的生命力，特别是跳手在拍卖时那快、稳、狠、准、眼观八方、笑傲天下的气魄，让人尊敬。我们能吃到新鲜的鱼，除了靠渔民辛苦的工作，还需要渔行及渔贩让新鲜的鱼能送到每一个角落，感谢他们的辛苦付出。